刘邦，西汉开国皇帝，一个从草根起家的传奇人物，你知道吗？在他登上皇位后，他所展现的克制与清醒，正是他稳固政权、流芳百世的关键。那么，刘邦是如何在权力巅峰保持清醒的呢？让我们一起走进这段跌宕起伏的历史，揭开刘邦的克制之道。我的天下是用血和泪打下来的，但如何保住它，却需要更多的智慧和克制。这是刘邦登基后对自己和大臣们的自我警醒。在那个动荡不安的时代，他深知权力的巨大诱惑，但也明白唯有克制才能长治久安。作为一个从布衣起家的皇帝，他的一生中充满了权谋与智慧的碰撞。在刘邦的一生中，有许多关键时刻展现了他的克制，最著名的莫过于鸿门宴。在这场充满杀机的宴会上，刘邦面对项羽的强大压力，选择了忍耐与退让。他深知若在此时逞一时之勇，只会毁掉整个大局。这种克制不仅让他保全了性命，更为他日后的崛起奠定了基础。另一件值得一提的事件是他对功臣的处理。开国之初，刘邦并没有大肆封赏自己的亲信，而是秉持功成身退的原则，让众多功臣回到地方治理。这不仅避免了权力的过度集中，还平衡了朝廷内外的力量。这样的克制展现了他对权力的清醒认识。刘邦的克制不仅仅是政治智慧的体现，更是他性格中的重要组成部分。作为一名从底层爬上来的皇帝，他深知人心险恶，也明白情感的力量。在面对昔日的战友功臣时，他有时也会陷入情感与理智的冲突之中。然而每当这种时刻，他总能做出理智的选择，这正是他能够在权力巅峰保持清醒的原因。例如他对韩信的处理便是一大典型。韩信是刘邦的得力干将，为西汉的建立立下汗马功劳，但韩信的功高震主让刘邦不得不对他心存戒备。在这种情感与权力的冲突中，刘邦选择了以退为进，最终通过吕后之手铲除了韩信。这种克制的手段虽充满心机，却也是他权谋智慧的体现。刘邦的一生犹如一部波澜壮阔的史诗，他从一个小小的亭长，经过无数次的生死搏斗，最终登上了皇帝的宝座。每一个细节，每一个抉择，都充满了智慧与克制。在他的人生道路上，我们看到了一个既有大智慧又能控制情感的帝王形象。刘邦的克制之道不仅仅是历史中的智慧，更是对我们现代人的启示。在今天这个充满诱惑与挑战的时代，我们是否也能像刘邦一样保持内心的清醒与理智？在职场，在生活中，我们是否能克制自己的情感，做出最有利的抉择？这些问题值得我们每一个人深思。在评论区分享你对刘邦的看法，讨论他是如何在权力巅峰保持清醒的。关注我，带你了解更多历史人物的精彩故事。